做法超简单的7道破壁机美食，健康美味还营养。第1道，对眼睛和皮肤都很友好的豆浆，每天早上来1杯。胡萝卜含有胡萝卜素和丰富的维生素，银耳是天然的胶原蛋白，小米补充膳食纤维，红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铁。记住这个配方：加水600毫升，豆浆模式。经常熬夜爱玩手机的姐妹一定要试试。第2道，你一定不知道，山药和核桃都是血管清道夫。山药50克，核桃3个，花生15克，小米30克，红枣3颗。收藏这个配方，加500毫升清水，破壁机豆浆模式高温熬煮打磨，打出来丝滑浓郁，好喝又营养。第3道，国宴上的豆浆为什么